耳其有点辛苦哦，不是在吃美食，就是在吃美食的路上。是但你知道来土耳其要吃什么吗？要怎么吃吗？是，今天呢算是一个懒人包，你只要给我1个小时，我给你全部的土耳其。我们告诉你怎么样从早吃到晚。好的，我饿了，先从早餐开始。 OK，Go。土耳其美食懒人包，当然烤肉料理不能少。街头美食不止味道好，面包还能无限吃到饱。懒人包第一站，土式早餐吃得很讲究，只因为他们挡不住面包的诱惑，蛋黄的美味让李毅就怕吃不够。你刚刚没跟我们讲，你是偷偷点的，这该不会是你自己要吃的？对，一般都是我们自己吃，这很坏，所以这个我们吃。好，你吃完。懒人包第二站，在地餐馆低调不招摇，不止便宜味道好，还有面包塔，不怕你吃不饱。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如果要省钱一点的话，我来这边只点1碗汤，然后就一直吃面包沾汤，吃面包沾汤。完全有一点传统一样的感觉。你是不是干过这种事？不然你为什么讲这个？告诉你做的就是有对不对？有对不对？懒人包第3站，羊肠三明治好吃的不要不要的，没想到做法不只要烤还要炒，入口滋味好吃到李毅想绕跑。这吃了真的会扬长而去，好好吃啊！不想让你吃了啦。懒人包第4站，船型披萨想做好不容易，看我上菜前先拜师学艺，菜鸟学徒挑战老师傅的手艺。我真的这怎么做？有没有技巧？而且你有发现吗？他把刚刚那个面团丢掉，就来这。看在眼里，吃在巷弄。我是发掘土耳其美味的爱玩客。阿凯，我们现在是要来吃什么？这个是我们现在来的是Beşiktaş是伊斯坦布的一个重要的地方啊。这边是比较市中心、商业中心啊，很多人吃早餐啊。但是跟台湾一样，很多人上班族啊，早上没有时间在家里吃早餐的。那所以我今天早上先介绍，这有3种吃早餐传统的，比较传统，就是你们这边的。几乎100个土耳其人里面，80个人在上班族的可以马路边买得到的吃得到。不要乱讲哦，等一下我会检查。最常吃的是我们说是第一个是空格的，这个是这个对，这个里面有米肉的，有乳酪的。米肉的。有人吃素的，可能是吃这个是有奶酪的、起司的，这个好40层的米饭上面呢，那个是咸口味的。另外一张是马路边买的，就是带走的话，这种一个simit就买下来圆圈了。这个我在路边看到。对，到处很多人去，有点像 bagel 的感觉。或者是买这种的，现在流行里面放那个番茄、它好像汉堡对，就有一点汉堡一样的，但是口味是比较不一样的。这3种是最传统的。好啊，那我们就点来吃啊。好。没错，来土耳其之前，我就耳闻土耳其人对于早餐非常重视的这一点。他们主要以面包、奶酪跟抹酱来做出不一样的变化。阿凯说，我们刚才点的，在种类上虽然只能说是基本款，但是这3种面点可是绝对要尝试的经典哦。而且在这吃早餐，这氛围也太舒服了吧！我觉得在土耳其吃早餐也非常优雅。这根本就是我们在台湾那种咖啡厅喝下午茶。好，那我们要先从哪一个开始？随便你开始都可以，都可以，这个也可以，这个也是。然后吃肉。好，先吃肉。但是我有发现啊，就是我觉得这边的面包基本上跟台湾的面包比较不一样，是在于说，它大部分都是包 cheese 或者包乳酪比较多。对。那我们台湾一般基本上的面包就是比较偏松软，然后有包肉酥啊、葱花那一种。这个很妙哦。很妙。它吃起来很像那个可颂外面的那个皮。但它里面哦，那个馅料吃起来是很像蟹壳黄那样子，咸咸的。蟹壳黄有没有？我们小烧饼那种咸烧饼的那种感觉。咸咸的。有没有像路边那种蟹壳黄那种小烧饼的感觉？就很像那个我们以前在嫁娶的时候，不是传统都有那个咸的饼吗？就是要订婚的时候，女生会吃那个咸的饼，它有一点类似。这个你可以看到，这是饼好几层，中间就是肉跟那个洋葱都有的。稍微有一个洋葱的味道。这里面是什么肉？一般都是牛肉。的。难怪我就觉得咬下去一开始就有那个牛油的香味，感觉好像先炒过的感觉。是。这个好香，好好吃哦。
然后接下来这个是甜的，不是，这不是甜的，这也是咸的，这是咸的，这中间有奶酪的，这就是里面我们看的是白白都是奶酪的素的。这个哦，那个其实是有点像酥皮，然后中间夹千层面。但它没有像千层面有再加了肉酱或是番茄酱的那种感觉，就有点像那种包着面条的感觉，但是酥皮包着面条的感觉。但这里面是包的这是什么？这是奶酪的。这个就是在家里吃的话，传统奶酪来的。哦，这什么？我们有点这个吗？哦，我后来点的这个是里面有2个鸡蛋，黄色的，上面有个火腿。对，要搅一搅吗？还是搅一搅也可以，或者是加面包也可以。沾面包，放面包也可以吃，或者是放面包里面中间也可以吃。它算是一个 sauce 是不是？一种寿司也可以这么说的，或者这是家里会做的菜吗？就是平常。一般这个马路边不好吃了，这个是找不到。在家里做的话也可以，乡下人在家里可以做的，可以剥开或者加上去。吃一个。对呀，要道地的。一般土人都是这样吃法。土人呢，这是装了面包，这个鸡蛋啊，蛋黄的部分。对，然后会放一个肉啊，一口放进去。土人吃法要先沾蛋黄，沾下去，然后再捞一块肉。快吃。这样，一口哈。一口啊，吃掉啊。厉害，又变出土人了吧？嘴巴后大了。意外的好吃，因为你会以为它可能只是2颗蛋，跟上面这个像肉一样的味道，没有哦，它里面的香料味是非常非常重的，是跟面包很搭的那种味道，它很像在吃中餐呢。而且我觉得我这样吃的吃法还不错，是我刚把这个底部的这个老蛋的部分把它捞起来，其实多了一点那种焦香的味道，对，更好吃。而且你刚刚没跟我们讲。你是偷偷点的，该不会是你自己要吃？对，一般都是我自己吃。你看这个气垫的，我天天都可以吃得到，会隐藏版的啊。对，这很坏，所以这个我们吃。好，你吃吧，你吃。他每天都吃得到。哎呦，阿凯反应很快哦。其实这3种经典面点里，还有一个 Smith 堡。我们在土耳其街头常看到芝麻口味的 Smith， 但这个撒上五谷杂粮的味道真的大不相同。除了杂粮让香气更有层次之外，里面所夹的蔬菜让它不但吃起来更加的湿润，也多了一份甘甜。来到这里一定要试试。听阿凯说，他们还有一种早餐也很特别，不过没有什么观光客知道。你们说我怎么能让他私藏美食呢？当然要让他带我去吃吃看。阿凯，我们现在来这是什么店啊？哇，土耳其人有一个风格的啦，是一个风水。我们呢？有的汤店啊，专门卖汤的店呢，对，24小时营业的，一般都是青年人呐，晚上打工的，或者开车司机啊，或者是你去 KTV 酒吧了嘛，早上5点过来是回家之前肚子饿的话，喝太多的酒的话，喝一碗汤啊，喝完汤以后回去了的。也就是说呢，像我们刚刚吃的早餐吃的一些面包类的东西，那有些女生可能会觉得，吃面包负担好重。如果你早上不想吃面包，其实你在土耳其也可以选择汤，可以喝一点汤来暖暖胃，对不对？对。所以我们要点哪几个是比较特别？比较特别。来，我在今年跟你讲一下，hocam İstanbul'u bir gösterelim. 这个是什么汤嘛？羊肉汤，牛肉汤。kendi suyundan. 这是什么蛋嘛？羊脑汤。养的绵羊的汤，它里面脑还有嘴巴两边的肉，还有那个脑子里面的一些部分呢也有。羊脑汤耶！哇哦，这个是加牛奶跟鸡蛋的。牛奶跟鸡蛋。这个是也是羊脑汤啊，2种的，这个是有一点加牛奶。içinde ne var bunun içinde? Başka süt, yoğurt var efendim. 还有酸奶啊。Yumurtayla ustamız terbiye ediyor. 还有那个鸡蛋跟酸奶。我觉得简单来说，看起来哦，这个羊脑汤是等于是清炖羊脑汤，但是浓白酱羊脑汤，羊脑浓汤。对，这是比较天然的，完全没有加东西的。所以有加了酸奶跟牛奶进去。对，还有鸡蛋的。哦，原来这羊脑汤就是阿凯口中土耳其人的私房早餐，而这间店呢，可是卖汤品的专门店哦。这样的汤店啊，在土耳其可是非常常见的哦，还有些开到24小时营业的。因为土耳其人除了早餐会喝汤之外，其实有很多人啊把它当成宵夜。这样听起来有没有觉得好像跟我们的永和豆浆有点像啊？哎呦，
另外一种早餐哦。是因为听到羊脑你可能会害怕，但是土耳其人听到羊脑立马就坐下来。真的，他们有多爱喝，你知道？就是我们这个开车的大哥，司机大哥这么多天相处下来，我们已经变阿格拉什。好朋友阿格拉什，已经是好朋友了，你知道吗？真的，他们也超爱喝这种汤的。先从清淡一点的来，好，好不好？纯炖的羊脑汤。真的。哎，那是要加柠檬吗？还是说？你在这儿，土耳其人这个喝汤的时候啊，有人喜欢辣，这个是辣椒。哦，他加了辣哦。这个是辣椒啊，它会放在上面的。它会放一层在上面。这个辣椒以外啊，有人会加这个东西，这是什么呢？小传统，那个。然后还有呢，加那个柠檬，还有呢这些叶片，还有呢这边有柠檬水加醋啊。然后蒜酱它也加了，还有柠檬汁的味道，很酸的味道啊。OK，let's go，good，他说 good， 好 ，good，very nice，very nice， 很好喝。土耳其人好吃的手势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对。来，可是我还是先喝一下那个。好，你先喝这个。它就像我讲的，就是我们的那种清炖的那种大骨汤的感觉，但是它的羊肉的味道会比较多一点点。对。腮帮子怎么入口即化？腮帮子的肉不需要咬，你用舌头顶它它就全部散开来了。然后高汤的味道非常的重，就是羊熬出来的那个高汤浓味是非常的够的。这汤好喝，如果再加一点辣酱，我觉得它会更够味。是吧？哦，这个辣酱好香哦！而且它除了辣酱之外，它有一点点的香料在里面，是不是？它会让整个羊肉汤的味道会变得更丰富，会更有层次。这辣酱好了，而且它不辣，它没有那么辣。或者是这个青菜的话，有人有吃加柠檬啊，这个是一般的土耳其沙拉，或者是就是青菜生一点的吃多的。你是说把青菜放到汤里吗？不，因为这个菜放在这里，其实有点搞不大清楚。我请司机大哥示范一下，他平常是怎么吃的？他把那个菠菜啊，然后柠檬呢先挤上，多余的那个柠檬把它倒进去。是这样吃生菜的哦，好特别哦。他们的吃法是不浪费吗？对。很吃的哈。这个菜不错，是因为我们汤的味道比较重之后呢，吃这个菜就解腻，清爽，比较清爽。咦，生菜居然是加柠檬酱单吃啊，而且吃起来居然还不错耶！生菜酱单吃，期待有一点甘苦的味道，加上柠檬清爽的酸味，搭配着羊脑汤，让这道汤品喝起来不会太油腻。虽然这道汤被当地人称为羊脑汤，但实际上它指的是羊头部的肉加上脑，而且绝大多数的肉都来自于脸颊，它的油脂呢比其他地方还要多，所以啊，说实在的，这道清炖羊肉汤，羊肉味也稍微重一些哦。请他帮我调制他最爱喝的那个味道 ，perfect。有没有再加阿菲的薯条？他跟你说，祝你胃口好。说我胃口好。对，祝你胃口好。阿菲多少？也太好喝了吧，超好喝哎！它就是浓汤啊，就是我们在西餐的时候常常会喝到可能南瓜或玉米那种炖汤的那个感觉，只是它的肉味是非常重，因为肉的那个鲜味是很够的。很好喝哎！真的吗？对，真的，你不要被羊脑吓到了。真心不骗。对，真的，你把羊脑给抹灭掉。真心不骗。很好喝。我如没有骗人。这一碗真的是好喝的，更适合我们喝。我觉得如果说这一碗你觉得它的羊肉的味道比较重一点的话，那这一碗真的适合我们喝，因为它的味道很浓。对，然后它又加了牛奶，所以有牛奶的那个香味跟肉的香气全部在这里面。然后它喝起来就是又加了这个辣酱，所以让你不会觉得那个奶可能太 creamy， 不会。加辣酱就是完全刚刚好，就是一个可以一口接一口喝的汤。它这个汤就是有一点像我们早餐你在吃咸豆浆一样。我刚刚也是这样想，因为咸豆浆你会加辣酱嘛，然后你会把它放在汤里面这样子和一和吃的，就有点酸酸的那个，又有一点那个辣椒的辣味在这里面。Good, very good。他喝光了耶！哇哦，你看司机大哥把汤1秒就干掉，就知道这汤有多好喝了吧？
其实它不只是加牛奶跟蛋，还加了月桂叶跟洋葱下去熬煮，所以滋味是非常非常的浓厚。吃完早餐，建议大家可以到加拉达桥走走逛逛。除了可以体验当地超夯的钓鱼之外呢，还有一些活动可以参加哦，像是伊犁，你在干嘛？他在路边踢这个足球，就是中间那个倒的话，旁边2个没倒的话，你就过关。但我觉得我会过关。是不是？就是这个1块。旅行真的是很有趣的事情，在这里我不过花了几块里拉，就可以跟当地人打成一片，而且经过这样动一动啊，其实很快就觉得饿了。听阿凯说，他要带我们去一间非常在地的午餐餐厅，到底跟我们一般看到的店家有什么差别呢？哇，面包山面包塔。对啊。为什么面包堆这么高？古人啊，这个中国人是台湾人吃白饭嘛，米饭嘛。土耳其人喝汤啊，不管是吃什么，都要旁边有面包才必要的，对。好，那我们今天要点什么呢？他说今天有那个汤的话，这个肉汤，这边一个是什么？这个是肉啊，跟土豆一起的青椒，里面红萝卜也有的，这个汤啊，很不错的。要有汤就对了。有汤。那这些菜呢？我们是自己乱点吗？不，这样子，这个1份汤啊，一个人啊，一个这个青椒，或者是里面有米饭的主菜，或者是泡子，这个是菠菜。菠菜啊，菠菜的话，米肉的这个是面粉一起做的，或是好都可以。伟路，我觉得这个基本上看起来是有点像我们在台湾吃到的那种自助餐店，对，快餐店，是不是这个意思？当地人吃的这种感觉，没错。所以我们是自己选择吗？还是它是一个 set？没有，你可以选的。我可以选是不是？好，那你推荐我。你平常来这吃什么？我来这边吃的话，一定喝这个汤啊。喝汤要有，好来汤。后面这个是那个菠菜的青菜啊。然后后面这个主菜的话，那个鱼肉的或者是鸡肉的，你看你鸡腿靠进去。我要一个牛一个鸡，你鸡我牛。好 ，OK。哎，听阿凯说啊，像这样的餐厅可是非常经典的土耳其午餐哦。它的点菜方式真的很像台湾的自助餐，看到你想吃的菜色就直接跟老板点。但有一点很不一样，那就是其实啊，在这里是一道料理就算是一个餐点，不像我们还有分主菜跟小菜。以土耳其吃饭的金额来说，这间餐厅的价格也非常的亲民，一道菜的价钱大概落在6到20里拉左右。现在菜都上桌了，可究竟该怎么吃啊？好，那你建议我们先从哪一个开始吃？土耳其人我跟你说嘛，汤开始的嘛，先是汤啊，对，中国是在后面开始的嘛，台湾是，对，这先是汤啊，汤里面有就是骨头的熬的大骨汤啊，这个里面有土豆，一点点有红萝卜啊，那这柠檬是要加进去？柠檬啊，压上去的，就是插这个叉子的话，没有就比较方便了，水就直接会流下来啊，然后你可以摇一摇，可以喝了。所以要从汤开始。对，土耳其就是从汤开始。可是喝汤就饱了，待会这些都吃不完了。那你最后喝吧，我先喝。怎么有点像莲藕汤？对。真的吗？因为它有大骨的甜味在里面，那它里面有了红萝卜跟马铃薯在里面，我觉得炖出来那个口味还蛮特别的，然后再带一点淡淡的柠檬味道。我觉得比较像排骨汤，你这个莲藕的味道感觉应该是来自于这个马铃薯的这个淀粉质的这个感觉，因为我觉得它这个蛮厉害，是它有放马铃薯下去，可是它的汤其实是很清的。对，这是我觉得比较特别的地方，因为通常放马铃薯都会比较稠嘛，像浓汤这样子。对啊。而且它这个汤是属于带一点酸的，所以土耳其人在喝汤放第一个是不是要开胃啊？因为他们有一点偏酸，是不是有开胃的效果？开胃的效果。食量大开，先让你的肠胃先暖机的那种感觉，因为它比较酸。对。面包加在那个汤里面喝的也有，我看过了。你说整个面包摊进去啊？对。因为面包是最便宜的部分了。这样是搭的吗？不是，那个是其他的不吃的话，为了要成本低一点呢，
它可以面包这样的意思。哦，我懂，这个面包在这里是无限量吃到饱，对不对？对只要你坐进来有点东西，哎，这整个面包全部都可以把它吃光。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如果要省钱一点的话，我来这边只点一碗汤，然后就一直吃面包沾汤，吃面包沾汤，完全有一点饭桶一样的感觉。你是不是干过这种事？不然你为什么讲有点告诉你是有做过，有对不对？有对不对？有的。大家不要看这个汤，看起来好像很清淡，其实啊，它单喝还蛮咸的。因为在这里吃饭有个重点，那就是所有东西都是用来搭配面包吃的。而且土耳其在地的餐厅有个面包无限吃的不成文规定，所以没钱的时候，只要点碗汤就能既便宜又能够轻松的吃饱呢。再来，你们会吃什么？主菜的话，旁边配的米饭或者是青菜啊，这个青菜里面有米饭的，还是也有一点点饭的。这个菠菜里面的，看你喜欢这主菜哪一个？这是菠菜啊。菠菜哦，菠菜，菠菜是要加在饭上的是吗？不，这个是你吃一片牛肉的时候，顺便旁边吃菜，青菜的你一吃啊，一起是这样子啊。对。那不然你先示范给我们看看。好，我切了一半，对不对？我拿了，这你看，里面有绞肉，有面粉啊，让它粘住了，里面还有鸡蛋，旁边拿一点点菠菜啊，我给你看啊，对不起，不错，口味不错了，那翻面这口菜你也啊，蛮爱演。我有，你很想出道，对不对？可以打片面包，也可以吃一片。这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哎，因为你乍看之下，你会以为它又是一个偏酸的一道菜，你会以为它是酸菜，可是不是哦，它就是有点咸咸，然后微微的酸，酸没有那么重，然后配上这个牛肉，真的是搭的刚刚好哎。而且乍看之下，你可能会以为它是炒过的那个口感，不是哦，它里面的菠菜像是我们放在高汤里面煮很久，然后炖到有点烂烂的，放在嘴巴里面立刻化掉来的感觉。你单吃它，你会以为你在喝汤，对，就是有蔬菜的甜味在里面，然后那个整个肉香也都在这里面，这个好下饭。对，就搭在饭上其实是很搭的。很搭的耶。来吃一下这个好了，这个我也觉得蛮特别的。这个要怎么吃？这个是切掉，先切一下，是玉米，这不是玉米，不是，它里面一样是有包肉跟米饭。对，它是瓜吗？对，不是瓜，那个叫卡巴，土语叫卡巴，中文叫什么的，现在想不出来。卡巴，它里面是中国是挖过的，空的地方它是加上去米饭跟肉的。那上面是最后是放酸奶。酸奶，但是酸奶是台湾喜欢是甜的，这边是原味的。它其实真的有点像苦瓜。哦。但它不是完全不是像苦瓜的那种感觉，它很像那叫什么？气鬼啊！它现在那个口感已经变成那个大黄瓜那个口感，然后但是用蒸的，就是形是完整，但其实它已经非常的软，非常嫩，然后都是水分，然后配上这个香料跟那个米饭，这好吃的，而且重点是这个酸奶不酸，一点都不酸，像不像气鬼啊？可是你吃下去的感觉，你会很像在吃那个酸黄瓜的那个味道，很像是汉堡夹中间的那一层的那个感觉，就是有一点肉的味道，然后有一点酸奶的味道，然后又有那个蔬菜的那个香味在里面，这瓜类的那个香气在里面。这个也蛮特别，因为它是冰的哦，对，它是冰冰凉，不是热的菜哦，这口感很特别。真的，这个冰冰凉凉的黄瓜香肉，让人很难想象它到底是什么味道。但是，一吃进口，它让我觉得很惊艳。第一是没有想到它居然不是热的，第二居然是出乎意料的好吃。咬下去的时候，黄瓜的口感是湿润而不软烂，而里面的牛角肉又很有嚼劲。而土耳其的料理最让我觉得惊奇的是，连路边都有有趣的点心呢。Bibo 熊。Bibo 熊的意思就是一份的意思。对，在土耳其，你如果要点东西，就是说 Bibo 熊。是。怎么记呢？就是有没有小时候的 Bibo 熊 ，Bibo 熊就是一份的意思。OK。对。那其实，在土耳其，我们一般都会觉得说，好像小吃类只有沙威玛或者是冰淇淋，但是其实没有，土耳其还是有非常很多特别的小吃。是。对。你绝对不知道土耳其竟然还有这个。千层酥搭配冰淇淋，这可是在土耳其街头常见的点心。因为地理环境跟历史背景的关系，在伊斯坦堡这里，小吃种类可是超级多。除了沙威玛跟土耳其冰淇淋之外，
还有3种来到这里必吃的人气美食爆火力哉，让你马上成为土耳其的美食达人。好香哦！对啊，过来看看。What's this? Beef lamb 牛跟羊混合。beef lamb 什么意思啊？它看起来不大像是肉块的。因为它像是一个很大条的香肠，然后外面裹了那一条一条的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对，然后它现在把它剁碎，然后你看哦，我们刚刚说我们点面包对不对？它把面包就架在那个上面，就用炭火在那里烤。是。对，这个东西好特别。然后它还有剁了一些，这是红椒嘛，然后下去炒。对。等于再次炒它一次。对耶，它在这边又再炒一次。对。它那个，有点那个成品炒起来那个感觉，看起来其实有点像打抛猪。对。有没有像打抛猪、打抛牛那种感觉 So what's the difference? This one and this one. It's the same. 咦，其实啊，这道小吃叫做羊肠三明治，外面绕的一圈一圈的，就是羊的肠子，而且它里面包的那一块白色的，则是牛臀部的油脂哦。老板在料理的时候，会将羊肠跟牛油一并切下去，再加入甜椒、香料粉下去拌炒。我跟你说，那个香气啊，可是强到在隔壁条街都会被吸引过来耶。我够胖的啦，真的超香。对啊，我是这口水会直流的那一种哎。而且你加辣了，对不对？一点点。好，一点点。那你先吃。我先吃吗？哇，好酥脆哦！你那个旁边面包屑都掉下来了。哦，这吃了真的会扬长而去，好好吃哦！不想让你吃了啦。它算是我目前吃到，我觉得土耳其的面包里面味道最重。哦，味道重。那我本身就是比较重口味的感觉。它没有羊的内脏的味道吗？我不觉得有羊的内脏味道，它就是一咬进去你就觉得，就很像那种肠子那种内馅是这样脆脆的，但是它没有那个肠子的那个腥味，然后吃到就是那个满满的那个香料的那个味道，是，然后再搭配着它这个面包，然后烤的酥脆，然后最后它不是铺在上面吗？的原因就是要让这个面包这边还可以吸到它那个酱汁跟那个油，整个这样弄在一起，很爽哎，真的。很好吃，感觉出来了，因为我在旁边都听到那个面包脆脆的声音。对，如果真的不讲，说是肠子，你就觉得说，这到底是什么肉啊？这个羊肠三明治真的很特别哦，最外层的面包烤得这样焦脆，而里面的内馅却保有肠子独特的脆口，加上炒过出水的甜椒和微微融化的牛油，让三明治外酥内软，又有咬劲。虽然香料的香气让它的牛肉或羊肉的味道不会显得太重。可是，一口咬下，口感可是非常扎实哦。接下来，我们第2样人气必点的美食，我想大家会觉得有点熟悉哦。వై路，这边有个东西呢，我们这几天一直看到它很多次了，而且呢，我们也很熟悉它，是，对不对？对，什么东西呢？就是这个。鸡肉饭，对，而且它厉害的是，你看它旁边放一整只鸡在那里哦，感觉像台湾的那种手撕鸡，有没有？然后唯一不一样的是，它上面铺的是这个鹰嘴豆，对。这东西我们要怎么点？应该就是这个了吧？这个啊，对，这个，因为它放第一个。我觉得通常那种知道店内招牌一定都放第一个。我们来点一个好不好？点一个，有点想台湾，真的有点想台湾的那个味道了，那种感觉。不知道是不是跟台湾的一样？对，是的。在土耳其也是有以米饭为主食的食物，这个鸡肉饭就是其中的代表。卖鸡肉饭的店家可以说是在观光客比较多的街道上一定都会找得到，而且这些店家他们都有共同的特色，那就是都会用这样透明的橱窗来放这个鸡肉饭，让所有路过的人都能一目了然。而且这些店家还会搭配很多不同的小菜一起卖哦。这直接吃吗？没有任何酱料哎，应该是直接吃吧。好，你先。好，我先吃。目前这样看起来就是鸡肉饭，对，加豆子。它蛮清淡，然后对，可是它的鸡胸肉做得非常的好，因为还是不会柴，然后很湿，而且就是有水分，是有水分。然后其实这个豆子，配着饭吃是好吃的原因，是因为
最后你那饭会先吞下去，最后那个豆泥的那个香味还是会在嘴巴里面传出来。鹰嘴豆的那个香对，气。那如果说你要硬要讲说它有像个什么的话，我会觉得它比较像。新加坡那个海南鸡饭，但是它的那个比较清淡鸡汤的那个饭味道没有那么重，比较干一点这样。你吃第一口，土耳其的那个香料味就出来了。它米饭跟台湾比较不一样的是，咖啡米饭是属于比较干的，然后有一点点那个淡淡。我们从之前吃到现在，每天吃这个饭，你不觉得都有一个那个像艾草还是什么草的那个味道的那种饭？是。然后鸡肉本身就有咸的，然后再配上这鹰嘴豆，我觉得它或许是要配什么吃哦，因为我觉得对土耳其来讲，这样会不会太过于清淡？对不对？感觉好像配一个什么老板在哪 ？Excuse me。Hello。Hello。其实你看我们桌上酱料还蛮多的。我看到一个帅哥，把那帅哥。这个帅哥真的蛮帅，谢谢。So， 大家 How to eat？ How to eat？ Kaşıklar。Kaşıklar？ Kaşıklar spoon。 Yeah。 Spoon。Okay. Local guys, how to eat？ 就这样。 No sauce。想不到吧，在超级重口味的土耳其，这里的鸡肉饭最道地的吃法，竟然就是什么酱料都不要加，吃的完全是鸡肉、鹰嘴豆跟拌了鸡汁的米饭。比起需要搭配面包的重口味料理，这真的是土耳其少见的清淡口味哦。不过像我们这样吃了一整天的土耳其街头必吃美食，还有一样是你一定要喝的，绝对不能错过哦。伟如，这个真的蛮特别的。对，我们常在台湾是有看到人家在煮咖啡是没错，是，但他这个是好像是这沙子哎，难怪他们，连他都笑了。这你是有练过铁砂掌是不是？可能没有看过人家那么少，我只是好奇想说放上去。这是像那种晒过太阳很烫的那种沙子哎，很热的沙子啊。对啊，土耳其人煮咖啡就这样煮啊，好特别哦。为什么你们要放在沙子上面煮？ Kumda yavaş yavaş pişiyor. İçine koymazsan daha geç pişer. Ama kenarlarıyla böyle koyduğun zaman güzel pişiyor. 他说这个沙子里面放的话，那个沙子很热的，非常热的，那慢慢煮的那个味道就更香的。哦，沙子本身它会产热吗？它就会产热之后，所以让整个那个咖啡是有点滚，让那个咖啡味道会跑出来。所以其实这沙子就是加热的意思啊。对，所以它下面是有火炉吗？看一下。因为这个沙子也太厉害了吧。我觉得他走，不是，我觉得我现在真的很像笨蛋。你看啊，我还刚才走过去这样，然后想说要看这边有没有，就看到我脸。有，它这里是有热风，它有一个电的东西在加热，在那里面，在这里，它把它藏在这里。看，有啦，这手伸进去其实有点温温热热的。对。然后因为下面可能有这个加热的系统，让上面的沙子也是热的。然后你看到它煮的时候是把沙子给埋起来，埋到整个这个咖啡杯的旁边。这应该是铜做的吧？ Evet, evet. 这是铜做的，没错。İçini kalaylanmış. 那个里面是泡过了，泡光了。等一下，你们有没有看到？它现在已经滚了，它烫到已经滚了，它现在一直在往上窜，有没有？真的它已经滚了。所以用铜的那个容器是让那咖啡整个味道会变得更好，对，而且它的咖啡粉是属于比较细的，是从阿拉伯那边传过来的。是，而且我发现就是说，它跟我们一般泡咖啡就只有用热水冲，然后这样冲那种滤挂式的或者撒网的那种不一样。它这个有没有？下面这个很热，继续滚了耶，怎么这么厉害啊？这个是不是？土耳其咖啡的烹煮方式真的很特别，是用沙子来加温，来让咖啡沸腾的。而且土耳其咖啡从选豆开始就有很大的学问，因为土耳其人在鄂图曼帝国时期只喝来自也门的咖啡豆，也因此影响至今，一直到现在，所有用来煮土耳其咖啡的咖啡豆，都还是依然只使用也门进口的。不知道这样的咖啡喝起来真的有这么不同吗？好浓哦，很浓哎。
很浓的咖啡味，这里面有加糖，但是它多了一个那个。我们说那重烘焙的咖啡不是都会多一个那个炭香味嘛？那个焦焦重重那个咖啡味，它在这里面都有。它算是很浓很浓的咖啡哦。有。哦，还好它有加糖，不然它就像你讲的，是 espresso 大概是3倍到4倍的那个浓缩的那个味道。而且它让我觉得最陌生的地方，就是你一般在喝咖啡是很顺口，是没有杂质的，对不对？但是它这是有杂质，就是有一点小小的颗粒，可是这颗粒是让你可以吞进去，是不会阻碍你舌头的。是，它是我们一般喝咖啡里面最不一样的地方，它就是应该是没有滤料渣，它咖啡粉又是非常非常的细，所以你喝下去还是很顺，是不会卡喉咙的那一种渣渣。这个土耳其咖啡啊，它除了真的超浓之外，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咖啡渣，因为没有经过过滤，所以全部都会沉淀在最底下。那个超厚的咖啡渣啊，土耳其人也没有浪费哦，还发展出一套咖啡占卜，利用摇晃杯子观察咖啡渣的形状来预测未来。这个占卜大家下一次可以到土耳其来的时候，自己可以玩玩看哦。除了咖啡占卜之外，还有一个土耳其的国民美食，我呢一定要介绍给大家。但是在介绍它之前，我好像需要先搞清楚这怎么念啊。你们以为它是披萨吗？其实它不是披萨，它是土耳其这边非常道地的小吃，它叫做什么呢？叫做 PIDE pide。但我记得之前有看到好像是 pita。对，它就是 pide。OK， 因为这边有写，那就是 pide。也是 pita。好 ，pita pide，傻傻分不清楚。我们有说过啊，在土耳其就是面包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主食。那我觉得今天就会非常开心，就是我们可以来体验一下，就是看一下另外一种比较特别的像面包的东西。这个呢，我觉得它看起来其实是有点像我们在台湾看到那种就是做披萨的感觉，但是它这个披萨跟我们一般不一样，它这个披萨是长形的，我们一般做圆的，它这做的是长。就你们当地人吃的披萨就是这个，是皮带，对，长长的。皮带叫皮带，这是个面包的一种吗？对，面包的一种啊，里面是这个羊肉、绵羊肉跟那个牛肉的两种肉。我可以试一下吗？看这边，可以。好。这样，对吗？这 OK 吗？它好像感觉就是要利用这个沾点面粉。Aşağıdaki kız aleyhine tilki gibi meşhur. 这怎么做？有没有技巧？Bunu nasıl yapıyorsun? Ustalığı ne farkı var? Nasıl oluyor diye ben beceremedim. Ustalığı bu çıraklıktan yetişecek. 他说这个技巧啊，我们是从小学的，从小学然。后呢，要用手拿的，用手。 30 yıl. 他说我花了30年的时间做这个，30年多， Saçlar abi. 我头发都已经白了。而且你有发现吗？他把刚刚那个面团丢掉，他刚把它丢在这里。他在，这个 Açılma şunu. 这个我自己做他说自己吃你打。不开，他送信给你，这个给你送信，送的给你。 Ne diyor? Ya bunu da açacağım ben birazdan 它 diyor. 是很柔畅、很均匀的这样子，这样可以吗？ Böyle olur mu ustam diyor. Şöyle olur mu diyor. Tamam dursun. OK，等一下。是让它醒一下的这种感觉。好，没关系。我们在等的过程当中，其实我还有发现一个就比较特别的是，像一般我们在台湾做到的那种披萨嘛，他们的料大部分都是干的，对吗？就是什么 cheese 啊，或什么番茄啊那些。可是有没有发现它这个料是湿的，像绞肉一样？其实就是摸起来很像我们的那个水饺的那个馅料。我们在台湾吃披萨的时候比较看不大到的，一般就是那种干的那种材料，可是它这个居然就是把那种像水饺馅一样的东西放在这边。那我现在要继续做这个，可以做吗？这面团可以揉了吗？ Ustam diyor bunun üzerine açayım mı diyor. Az daha beklesin. 再等一下2分钟，再等一下一点点。你是不是在骗我？因为我这个做不 Kandırmıyor 成 değil mi 功 diyor. 啊。 Kandırmıyor değil mi diyor. İşimi alacağım diyor. Yok yok kandırma. 他说不用害怕我。 Açamaz. 卖给骗人哦！你是不是在骗我？我真的不行，没关系，我就吃你做的，没关系。 Senin yaptığın yiyeceğim merak etme beni. Onu bekle. 再等一下，不急不急，慢慢真。的哦。哎，大家看我难得这么没自信，也不是没有原因的。这个皮蛋一般大家翻译成中文都会叫它船形披萨，
顾名思义，它的形状就像是一条船一样。除了要拉出这形状不容易，这个混合了牛肉跟羊肉的湿馅料，要像师傅这样边按边压，边均匀的铺在饼皮上，也是非常需要技巧。好不容易我勉强将它做好了以后，终于可以送进烤炉，准备上桌喽。你看看，是不是很巨无霸？怎么这么长？比牛舌饼还长哎！到底为什么？这什么东西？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做的，这个叫做 pide。反正呢，这就是他们土耳其这边的一个很特别的，像他们的披萨一样的东西。pide。对 pide，所以做的这么长。然后你可以试试看，因为这个刚刚呢，这是我做的。你做的？对，那能吃吗？当然能吃，而且我做的呢，馅料特别的多。哦，你有特别加料？馅料特别的多到老板觉得太多，他会赔本。对。要怎么吃 ？How to eat？ göstereyim mi? 要不要给你看？哦，用折的。OK，Thank you。像那个卷那个春卷一样的感觉，有没有？这样撕下来把它卷起来，来试试看。biber acı olabilir. 那个小心辣一点，闻一下。它的香料味又更重了，然后外皮烤到有点那种酥脆脆的，然后里面还是软嫩，然后中间这是羊肉吗？对。这是羊肉对不对？羊肉它把它剁碎碎的，其实你就有点像在吃那个一个饼，有没有？把它烤酥酥，然后包起来，里面全部都是满满的香料。我觉得它的饼皮真的很厉害，好酥好脆，感觉像是用炸的。那你有没有觉得这个香料有点跟一般我们吃到披萨上面的这个肉馅不大一样？是因为它这个肉馅呢，我刚刚在铺的时候，它这个肉馅其实是像水饺馅，是湿的。整个是湿的，然后配上蔬菜什么，它不会说像我们在外面吃披萨的时候，他们放的料都是干的，所以它这个馅料才能够特别的湿润这样。对，好好吃哦，这个。我自己做的东西好加。但我必须说，这个东西我们刚刚讲它叫披萨，对不对？你会以为可能它或许就是像披萨那一类的东西，但是真的完全不是。它吃起来没有 cheese， 不是那我们 cheese 奶类那一种，它像是咸饼，对，很咸的饼，然后包着很香的羊肉，然后整个卷在这里面。那有没有长度上的限制呢？ Şöyle belli bir standartta fırın küçük olduğu için ancak 1,5 metreye kadar yapılabiliyor. Onun dışında büyük olduğu için fırında çevirme yapamıyor. 所以意思就是说，要根据你烤箱的大小，根据你烤箱的长度。如果我家烤箱小一点，我可能就只能烤这样。但如果我家烤箱这么大，就可以烤这么大的意思是这样子吧？ Benim evdeki fırınım ufacık, 30 santim gibi. 哎呦，伟如的这个想法好像很有道理耶。不过这个皮蛋虽然它的名字当中有披萨2个字，但它吃起来的口感啊，跟披萨是完全不同的。因为它的馅料本身是湿的，所以烤出来之后，肉馅是完全包覆着饼皮，它不用像披萨需要靠 cheese 就能完全结合为一体，所以一口咬下的时候就是满满的香味跟肉汁。这是我来到土耳其这样一个不论是文化或是语言都完全陌生的国家，除了欣赏到不一样的风景之外，我也不断的去探索学习，借由料理跟当地人建立关系，而这些旅途中不一样的味蕾冲击，都成为动力，让我更加期待我接下来每一趟的异国旅程。